在学生热烈的人潮当中，南华国中迎来全新的齿科治疗设备，唔但照顾学生的健康保健，更将资源开放给社区居民。我们非常感谢中央健保署的牵线，让福伦社来捐赠我们学校那个诊疗椅，让我们偏乡的孩子能够在这个牙齿的部分他可以接受到最好的治疗，也不会因为我们偏乡没有牙医诊所，让耽误到孩子牙齿的健康。国际扶轮3470地区台南市幸福扶轮社，甲韩国3670扶轮地区，向国际扶轮基金会申请全球奖助金316万，捐赠台南市科寮国小、山上国小以及南华佐镇大内丁高中各做齿科治疗设备。第一次我们来的时候，就是看那个小朋友，他们就做那种折叠椅，然后真的医师好辛苦哦，坐着小朋友的书桌椅在那边帮他们看诊。梦时代把这个棒子接给我们。那我们觉得这个非常是有意义的公益活动。健保署副署长蔡淑玲甲台南市教育局长陈新辉，拢亲自到场颁发感谢状，予扶轮社齿科医师工会及各单位感谢因的善举，替偏乡带来完善的齿科治疗设备。对于这个地区的牙医的医疗服务呢，大家可以缩短很多的交通的不便，那又可以得到非常好品质的医疗服务。这次总共捐赠8座齿科治疗设备，其他3座伫嘉义县。后半年将由台南梦时代扶轮社再度接棒，共同优化偏乡医疗设备，提升医疗品质甲健康。台南新闻社会采访报道。